皇上万岁万万岁！全都退下！一早就见到你们这堆男不男女不女的家伙，龙心不悦啊！把朕的龙珠呈上！上龙珠！白痴啊！给我这龙珠许愿，许完了，你小菊还演得下去吗？有一个姑娘，她有一些任性，她还有一些嚣张。有一个姑娘，她有一些叛逆，她还有一些疯狂。哎呦，皇上别生气，我这不是把龙珠呈上来了吗？还是你最懂朕的心。来，让我喂你。哎，不让你吃。哼，你这小调皮，快给我过来！又是这臭女人，让我给她点颜色瞧瞧，让她知道谁才是皇上的最爱。皇上，我这也有好吃的龙珠，我喂您吃。远儿啊，你也懂朕的心啊。皇上，你不是说我才是你的最爱吗？皇上是我的，不是，皇上是我的。你也不看看你自己的样子，在姿势上哪点赢得过我？你有的我也都有啊，只是，哼，你这臭女人，你这男不男女不女的样子，你不说我还以为你是太监呢。够了够了，你们全都给我退下！两人在一起就吵架，反问国家大事，还要烦恼你们这些小情小爱的，有完没完啊？皇上叫我们退下，怎么就走了呢？等等我呀，皇上！太监，娘娘又有什么事了？我肚子好饿，我想要吃东西。吃，你怎么不去吃鼻屎？你再说一次，来人啊！我是说，娘娘美若天仙，娘娘回眸一笑百媚生，六宫粉黛无颜色，气质清新脱俗，美艳大方，沉鱼落雁，闭月羞花，国色天香，倾国倾城，婀娜多姿，此女之客天上有啊！行了，快把龙珠拿来，皇上的爱就是我的爱呀！我马上就去拿。哼，你这八婆，不让你尝尝我的厉害，我就把我的名字倒过来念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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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要拿龙珠去给娘娘。谁把火给灭了？我怎么突然都看不见了？哼，这三八这么爱吃，就让我给你一份特别的大礼吧，看你还敢不敢跟我抢皇上！哈哈哈哈哈！好了没啊？哀家我都要饿死了！娘娘，这不是给你呈上了吗？你看这光泽，真叫人口水直流啊！看得我春心荡漾啊！赶紧来尝尝吧。这是哪里？快来人啊！看什么看？你见到皇后娘娘还不赶快跪下？干嘛？拍电影啊？穿什么古装？这里不是皇宫，怎么一见人就开骂？我要找皇上了！皇上？哪来的皇上啊？现在都西元2012年了，世界末日了，我还跟你在那边皇上来皇上去的啦！哎，好了，不要跟他吵，时间都快来不及了，我们要赶快去参加复古美人大赛。哎，对哈，快走吧！再见，丑女。丑女？我是丑女，你才是丑女嘞！什么2012的？那竟然让我吃了什么啊？等等，2012？难道我穿越时空了吗？我的皇上！复古美人大赛哦，又有小姐，我看你都把古装穿好了，要不要过来试试看？皇上，我找你找的好辛苦哦，人家想死你了，日也盼，夜也盼，泪水干了又湿，湿了又干，指甲挨夹，心烦心闷心无子。皇上，你倒是说说话啊！小姐，你没事吧？这是传单，不是人呢。哀家一定会为你赢得冠军，然后回去找您。你是否